每到冬天就会看到很多夜市摊位都在卖这个芋泥烤奶，于是我在网上搜了一下配方，试做了一下，没想到竟然给我做成功了，热乎乎的，而且带着一股浓郁的奶香味，喜欢吃芋泥的真的可以试一下。废话不多说，上教程，在500克蒸熟的芋头里面加入100克紫薯、50克别糖、50克牛奶、50克淡奶油，记住每个芋头的水分都不同，可以根据实际情况增加牛奶，然后给它过一遍筛之后再挤入碗里面，再把它压紧抹平备用。碗中打入2个鸡蛋，再加入2个蛋黄，再加入40克别糖和250克淡奶油，一起给它们搅均匀之后再过一遍筛，然后再倒在芋泥上面8分满就行，送进空气炸锅或者烤箱190度烤它个3到40分钟就 OK。冬天来上一碗这个热乎乎的芋泥烤奶，就问你受得了吗？我建议大家锁定这个配方，然后再艾特一个愿意做给你吃的人做给你吃。